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末路奇观。今天介绍日本的经典恐怖片《午夜凶铃》第一部《死亡录像带》。一天，智子邀请闺蜜雅美来家中做客，由于聊得太过尽兴，竟聊到了传说中的7天死亡录像带。智子表示，之前自己与3个好友出去游玩，就在几人看那个录像带时，突然电话响起，可是拿起电话却没有声音，和传说中的一样。今天正好是第7天，智子很是后怕。就在雅美去卫生间的时候，在厨房倒水的智子却被身后的不明物体给吓死了。由于诅咒录像带的大肆扩散，引起了记者浅川的职业本能，于是找到了听闻此事的部分高中生，大家对此众说纷纭。只要观看了那盘录像带，不光有莫名电话响起，还会被恐怖女人诅咒，7天后毫无征兆的突然死去。一对情侣就是看过录像带后无故死于车内的。浅川回去后马上查找资料，果然查到了年轻男女死于车内的